各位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股市大有为，让大伟带你周周完成小目标，年年资产倍数翻啊。今天大涨啊，上礼拜我怎么跟你说的？我说拉回就是买点，你在看什么？外资出逃，你在看人家的什么利率政策，你在看亚洲的汇率。结果呢，外资回来了没有？有全部回来了吗？为什么还会继续涨？为什么我说拉回就是买点？你说啊，今天才涨第一只啊，还不知道明天怎么样，那你就慢慢等吧。等到两万二之后，你再来说哦，行情好像趋势又回来了。哇、哦，你看这跌连跌三天，很多线都破了。我说技术分析不是这样看的，你到底懂不懂什么叫技术分析啊？常常去成品去看呢、啊，最畅销的是什么？最畅销的所谓的理财的书啊，都是给小白看的。你真的到一个层次的时候，到一个境界的时候，那些书你基本上看300本跟看一本是差不多的，没什么新意啊。看书店没有什么新意啊，什么一招制胜啊，第一次上手就嘛就赚钱啦、啊，啊，什么10万翻到多少？哎，对了，网络最近不是常常吗？我看这个手机，哎呦，原来20万，那后来怎么样？现在上亿了，然后中间经过什么过程？我学到什么招数？我现在分享给大家。哎，就是这些人，就这些的话术啊，你们才会相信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20万，我好想住豪宅，我好想买豪车。我如果接下来能够怎么，在这个3个月、半年之内，我能翻到上亿，哇，这个功夫我要学。啊，你没听说过吗？法不清传，道不见卖吗？真正会赚钱的东西会真的交给你们吗？真的心法会交给你吗？就是全世界啊，全世界所有，你包括这些什么黄仁勋啊，还有什么，不管是超微还是英业达、还是台积电都一样。你看他做生意的人呢、啊，他的专利是紧紧抓在手上的，他怎么会告诉你呢？有钱人能够告诉你的是什么？价值交换，我用我的价值跟你的价值在交换，我拿我有的换你没有的，你拿有的换你换怎么样？换你没有的。然后可能把什么所有心法告诉你，所以我看很多人在网络上教我们讲，不要说诈骗了哈，诈骗就是勾起你的欲望嘛，那种什么瞬间一夜致富的这种欲望嘛。那还有很多什么，还有很多不是诈骗，但是是什么技术分析派的，教你技术开技术班的，一堂技术班，我想如果说你去想一下，如果说这堂技术班呢、啊，能够让你学会技术，让你找到标股的话，一堂课。你说值100万会不会太多？我告诉你太少了、啊。我如果开技术班的话，我这一堂课不止100万呢、啊。一堂课啊，一节课啊。那如果我要开什么带状的呢？我要开10节课呢，那1000万很正常嘛。我觉得这个你能够抓到标股这个心法，在适合每个阶段，配合整个盘势在抓标股的话，这个心法你觉得100万很多吗？不会嘛。所以你看这个几千块、100多块、1万多块的技术班满街开，到底有没有用？完全没有用。好了，话言归正传了，我说拉回就是买点。好，那今天呢？今天大涨438点，尾盘压回哦，盘中拉到400多点，你看4000多亿，没人敢追嘛。为什么没人敢追？因为上礼拜不敢买嘛，上礼拜不敢买，突然上涨了，而且心里还有很多疑虑嘛。为什么这种疑虑？我跟你讲过了，利率政策跟你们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为什么欧洲受不了要降息了？那他们物价太高了，他们没不得不降息，但是美国还要撑嘛。美国为什么要撑？我讲过了，大陆的房地产现在一片倒啊，他很希望活水进去啊。那活水进去，他是必须怎么样？必须要让资金流通，它不能再升息了，物价不能再高了。那如果降息呢？降息什么？整个货币宽松嘛。那美国如果不降，它降的话，它货币是大贬啊。所以美国在撑嘛，撑在让大陆倒嘛。所以你看那个利息，它是针对性的，它是针对性的。就像看你看越南，很多人在聊越南跟印度这个两个国家的这个股票的指数啊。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听老美那一套了。他吹捧啊，越南多好，印度多好，然后那个，然后结果呢，资金进去把股票拉起来，拉起来再把它卖掉，再打回来。所以印度、越南呢，它还是原来的什么？它永远的，不要说永远了、
这二十年它永远不可能成为什么先进国家嘛，它就被金融这样搞就搞死掉了嘛。那台湾不一样啊，台湾有 AI 啊，台湾 AI 是什么基础？是这三五十年的基础哎、欸。你知道印度要超过来，大陆要超过来，越南要超过来，超不过的。所以我们原来是什么？原来电子业整个产业链供应链的基础就在那边。那这个 AI 也是从这个基础上来的。那我们不涨谁要涨？我们台湾人做股票的不赚钱不暴富谁要暴富？对，我这个礼拜跟你讲拉回就是买点，不相信啊？你不相信没关系，总是有相信的人嘛。我今天也不是，就像新台币，我跟你讲，我不是新台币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不是新台币嘛，我不可能做到每个人都喜欢我，我不可能做到每个人都相信我。但是相信我的，你有没有暴赚呢？相信我的，你是不是暴赚？相信大伟是不是暴赚？你不相信没关系啊，你就当作连续去看嘛。哦，盘是压回的时候，我说你要买，我说拉回要买，你知道了，点头了。哦，那我就看得上去，真的上去了，好，我就继续看下去，没有关系，你就继续看。市场的贫富差距永远是这么多，就是对于什么认知的不同。当你认知到了一定的境界的时候，你的财富都自然会来，很奇怪啊。就像我讲这个盘会拉回，我讲这个盘拉回以后会再继续上涨，你不相信？现在多少？今天是最高到哪里？21612啊，离高点还多少？他说会不会过22000？5月10号说什么？20883它是支撑嘛，在哪里？现在哪里？20883是支撑呢、啊，所以回涨三天，甚至四天好了啦，一样会上涨；回涨五天，一样会涨，因为这是支撑。所以拉回呢，外资走，你就要懂得减嘛。拉回你要懂得减嘛，要不然我干嘛讲地庄？4月20号是地庄，为什么有人在这边在接？我说到像预先设计好的，有拉回当然是买啦。5月8号我还讲说，职工22000的标股会涨很快啊，20000还没到，那我会讲标股会不会涨很快？有没有涨很快？有没有涨很快？我说拉回就要布局，拉回就要买，你做到这两件事，财富自然就会来。哪两件事？第二件事，你跟着我大伟一起拉回布局啊，拼翻倍，就两件事啊。拉回你敢买，你一定赚；拉回你敢跟着大伟一起买，你会大赚，就这么简单。罗生我都不太想谈了。啊、我们谈谈比较什么未来的事情，你要谈过去的事情没什么太大意义啊，过去我们已经赚到了，我也不会叫你来怎么样来接手，你也不要来问我说啊，现在很多在群里面问啊，罗生到底还能不能赚啊、哦、你看这个所有资金集中在同一张股票，它有可能怎么样继续在喷，大家都懂了对不对？资金集中嘛，筹码锁定了啊，听我讲的，哎，对，筹码集中最后会飙，听大伟讲的，哎，真的罗生就飙了，所以我后面是不是还可以再蹭一下？我说你不要在那边蹭嘛，哎，到时候我说可以买，我为什么不能买？打开当然可以买，但是不能从我嘴巴说出来啊！从我嘴巴说出来的话是帮我们抬轿嘛，所以我说你可以选择另外一个方式，我们还有其他股票嘛。哎，又有人好笑了，说那会不会跟罗生一样，每天九天九只这些大妖股啊，封板王啊？我说你只要长期跟着我，也不要说多长期啊，你只要一段时间跟着我，你一定会碰到像罗生一样的嘛。那集贸没有带你赚吗？集贸没带你赚吗？也是两倍多啊！我都不想讲，你去看8054的这个安国，去年十月带你标的，去年十月带都会有啊，但是不是每天啊，对不对？不是每天都有啊！你跟我一段时间，我们需要投资是需要时间的嘛？一档股票你要翻倍，也要什么8天嘛？对不对？第8天你才能翻倍嘛？第七天还没有90几%嘛，你不要看在拿在手里就看在锅里，哎，我今天的股票没怎么涨，在震荡，哎，别人在涨停了，是不是别的比较好？你跟我跟定了就是这样子，就这么简单。我就是带你，我的目的就是要翻倍，多头行情你们目标不放在翻倍，你目标放在3%5%的，那你去银行存利息，去领利息就好了嘛。你多头行情不想赚钱的，你就去做 ETF 嘛，哎 ，ETF。不是也能赚钱吗？你去看那个本金嘛，他给你利息，那本金呢又掉了，对不对？净值又掉了，但是利息一直给你嘛，你会觉得哎好像不错。问题是这段行情股票涨多少啊？你说大伟的话你不听，你有疑虑没关系。政策的话，台股
七个族群轮流的表现，这个是市场已经总结出来了。你看领军占22000，我什么时候跟你讲的22000？我去年12月29号跟你讲的。好，这电脑展你不相信？我说我讲的，大家都在讲电脑展，真的有那么好吗？我已经讲过了，三巨头今天变九巨头了。大伟讲的不相信，黄仁勋讲你相不相信 ？AI 革命，台湾的供应链。大伟讲 AIPC 的时候在哪里？在去年，今年年初一直讲，第一季一直讲，黄仁勋现在也讲了。好，那不管说谁先讲，那这个事实上 AIPC 你觉得是这个月就结束，六月就结束了吗？你觉得第三季就没了吗？你觉得它有延续到今年、明年还是后年？那你觉得这股票要涨的时候是消息发布之后才涨，还是呢先飙一段发消息？这种哪种股票会比较强？那不就对了吗？你看现在所有的产业链都在什么？都在寻找什么新的契机？这是我上礼拜已经透露给你了。很多股票为什么还会继续涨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本来怎么？我们假设本来甲跟乙是什么上下游的协力厂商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呢，我已经订了一批机壳，我已经订了一批散热这个系统了。好，结果呢，因为大家缺货、缺晶片，所以一直都没有出来。但是呢，研发没有停嘛，整个 AI 研发没有停嘛。这时候设计总监，这是什么？他们老板突然想到一个新的创意的时候，马上要改版。好，改版的时候，他们原来设计的不但怎么样要给钱，他还重新再订了一批新的。所以现在很多股票都是这样子啊，都是业绩为什么爆发？业绩爆发，你接下来看到，我跟你讲，你接下来看到很多的公司啊，营业额不会很高，接下来爆的，你不要再等财报了。有很多是怎么样？有人变存货，有人变要打消的呆账，为什么？被退回来嘛。但退回来他有补偿啊，所以为什么股票一直涨？因为一直有新的出来了，他一直在还没有出货之前一直在改版呢。啊，说我定了就定了，像苹果定了就一翻两瞪眼了，你不要傻了啦啊！反正我之前讲过的哈，到现在都还算。我说360行行行要 AI， 那你说看到今天新闻，七大族群轮流飙，这七大族群啊，除了我们讲政策影响的，哪一个不要 AI？AI 应用，我有没有讲过？都还没涨完呢，都还没有涨哎，有些都还没有涨哎。关键零组件，还有应用范围，你觉得涨完了吗？没有涨完嘛。啊，所以呢，啊，你说要讲，还要讲什么？你还要我讲什么？讲罗森是不是？炫耀一下罗森是不是？啊，大家都有嘛。你说大家都有，谁最先讲的？谁带你们先做的？谁在高档叫你们不要买？还有下一支的？我说5月22号就讲过了。5月20号我没有讲过 AI 加机器人大暴走。来，我拿过来啊！5月22号，我说只有这一档有翻倍基因的、啊，我讲得很含蓄啊，你是不是听得很模糊？那这个有没有跟你讲拿到买进等翻倍，先赚，啊，30%以上再来拼翻倍？我有没有讲过？我明示，我讲过很多，我也不能太明示嘛，至少我们家族会员要顾嘛。你唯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拿到嘛，你就扫我二维码，你加入我的群组，扫我二维码，然后呢，加入我的什么？加入我的战斗营，我带你一定赢嘛。你加入战斗营还有什么问题呢？你加入别人我不敢讲、啊、加入我的我带你这样带你战斗赢一定赢的、啊、我跟你讲过了嘛，来扫码，还没扫的赶快扫，你还在里面的你自己看，你有没有我们带你精准猎龙嘛，还没扫赶快扫啊。他说这就情报不重要，我跟你讲这就情报很重要，这 在关乎于什么真正好行情的时候你敢不敢重压，所以你需不需要正确情报？需要嘛，要不然我给你精准猎龙你没信心嘛。还要讲罗森吗？今天你讲这个，我说这边可不可以买？有量能递减啊，这两天可不可以买？可以买。我说我能讲吗？我能讲叫你去买吗？你买了以后不涨，说啊，我是帮人家抬轿。那为什么5月20号不来跟？就这么简单？你看我有没有讲过，要攻22000的时候，飙股飙特别快，你一定要赶快上来。
你要赶快上车。我跟你讲，这些没有用嘛。五月二十号我有没有讲过？头过身就过。五月二十二号在哪里？五月二十号我说什么？一线破破什么？破整理区嘛。啊，五月二十号我说压力转支撑，你觉得会不会翻倍？哎呀，还早嘞，现在多少了？现在多少？七十二在哪里？在这边呢。这一段到七十二，那明天呢？如果到前波高点，会不会又一个压力转支撑？那就不用，你不是来看我表演的，你是要来赚钱的。你要看到压力又怎么样？哎，哇，大伟好准哦！哦，压力真的变支撑了。我要的不是你看到说我讲压力变支撑，你觉得好准？我说你要在嘛？你在底部进场，在底部跟我买，而且你有赚到才叫我准嘛。要不然都是白讲的，我觉得白讲没有什么太大意义。七天七只，八天八只，九天九只又如何呢？又如何呢？我预告了你要先来啊！我说会大暴走，有没有大暴走嘛？有没有拿到买到等翻倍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哦，你一定要我在讲，哎，我前面我跟你讲，这只股票一定会涨，不涨我怎么样？啊，我还发誓什么？你如果真的需要这样子的一个什么一个动力的话，那我就没有办法救你了。因为我们看的是什么？看筹码的一个筹码的一个变数。我觉得这个股票有人在做，我们就进场嘛。他做完我们就出场嘛。他不会因为我讲他会翻倍就翻倍，而是我只要他筹码没有变动的情况之下，跟我预测一样的话，他就翻倍嘛。那有变动呢，我们就换股就好了嘛。哎，不要再想这些啊。哦，像上礼拜我说连买两天，5月30号、5月31号，我是讲海底捞月，我说五月有机会，有机会在哪里？拉回布局。5月30号、5月31号，我就跟你讲海底捞月，连续两天，礼拜六、礼拜天还在讲，今天我们海底捞月，今天我们杠上开花，我待会跟你讲，待会公布来啊。在公布之前呢、啊，因为这刚起涨，很多人问你要不要等三只、四只、五只以后再来公布 会比较好一点，啊，对家族成员好一点。我想这只股票啊，现在很多股票都在飙，我不会因为提早公布或延后公布影响它的涨势啊。但是重点是你要底部进来啊。我跟你讲，这档股票，军兴上礼拜、军 K 我上礼拜也讲过了，对不对？我说你的问题都不是问题，明天我带你解决问题，解决了没有啊？啊，我问题比较大，我想问题大不大跟股票涨多少没有关系，重点是你压太少，你当然解决不了问题啊！你不相信我，当然解决不了问题啦。这张股票怎么样？40%了，今天40%了，27号。哇，这还有吗？不一定哦，不是你一定是在前面，在底部起涨点跟我做，不是在这边后面，哎，我来捡后面的。你要捡后面的，你能够捡后面发财，那我前面我去买起涨点，我去找起涨的股票，那不是冤枉了吗？我就去找最后追，我去追价就好了嘛。我当时怎么跟你说的？教科书级别的作家，我说你去看书啊，你要找到对的书了。当时我跟你讲，哎，28号的，我看一下28号在哪？啊，比如说涨停板没什么好看的，29号，我是不是跟你讲？特定人作价明显，为什么没有过？拉回他怎么做？我有没有讲过？所以这张股票我们看还会再继续涨嘛？说上个礼拜我讲过，有意外的作价就会有意外的什么涨势嘛？所以我在不只是我在什么？我要告诉你买点。我在节目上有没有提醒你？有没有明示暗示这张股票会怎么涨？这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处理？你唯一现在要做的时候，就直接扫我二维码，直接加入我群组，直接跟我赚嘛。行情有波动的时候，我会跟你讲，该换我会带你换嘛。现在不是那个过去那个30年前的时代啊，哦，那个四大主力啊，跟四大主力挂钩啊。我跟你讲，这档股票会涨到哪里哦？啊，你们就怎么样？你听讲，哦，这档股票会涨到100块，哎，那我80-90块卖掉，哎，我可以先跑，那结果呢，就全死。他讲100块，他50块就跑了，这不是那个时代、啊。讲什么目标价？你还相信的目标价吗？就我讲的目标价才是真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没有对外公布，我没有用目标价去吸引你们，我只告诉你这些目标价有可能来。如果说有问题，我们提前换。所以你要看主力的动态。
所以不管是军星 KY 还是我刚刚讲海底捞月，待会来跟你讲这张股票为什么会涨。但这些股票已经涨上去了，你现在要的不是说这个涨上去我来看我表演的。我想我今天要告诉你这张股票，六月你觉得行情怎么样？六月如果你觉得行情很好的话，六月你觉得行情很好，那这张股票你一定要，你一定要有。我一样很简单了，啊，就是重压了。你敢不敢重压？啊，写在它外面了，就是重压。重压不是叫你去借钱，不是叫你去贷款。我告诉你，你有资金，你的资金规划来交给我。你手上有股票，你交给我，我来帮你做调整。有些股票会继续涨，有些股票最近就要飙的，我不会叫你卖。如果这张股票接下来不会动，我一定叫你改，全部把它换过来。这张股票我跟你讲有肉哦，这是全新的标股啊，有肉的。为什么叫有肉？我待会跟你讲，有什么肉？我跟你讲，对，我目标不变，什么目标？多头，你的目标就是在拼翻倍。多头的目标不是在赚那个30%、50%的，多头的目标就是要拼翻倍，30%、50%满街都是。如果满街都是，那我自己赚就好了。对啊，等明年以后你会看到翻倍的一堆啊。你那些保守的，就是赚30%、50%，结果呢，你还是买不起房，你还是买不起车。为什么？因为人家增财产速度比你快，增速比你快。所以你要增速快，你要打败大盘，你要打败同侪，你要打败公司的同事，你要打败亲戚，你要打败大盘的投资人，所有投资人的话，你就要赚的速度要比人家快。来，这张股票，我告诉你为什么会涨。来，先扫码，先扫码，这张股票今天呢，你先扫码，今天这张股票目标不变，很确定。所以呢，今天来电的，今天打电话进来的，我带你先买先赚先翻倍。来，进广告。迈向20000点新时代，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迈向20000点新时代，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惊喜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频道一百 K 不到5秒钟，办事一出门我就看到，阿妈要去拜拜，阿伯要去买菜，超跑油门我也只能轻轻的踩。学校附近五音拉郎，医院周边五老寡郎，人车拥挤处五探假郎，五号字行啊靠五单处来郎，整条路拢家己人。特定区域小心，减速随停，让爱随行。来，六月的，我跟你讲，这张股票有众神保佑。什么众神保佑？我没有时间，我跟你讲，我没有时间再在 LINE 里面跟你解释这张股票会怎么涨，会涨到哪里。你今天直接来电，因为太多了，问问题太多了。你如果想要赚钱的，你今天直接来电。你要说我已经扫码，我已经是你的群，我的群组里面的好友了。我不管，就是打电话进来。我没有时间再跟你解释这么多，你问题这么多。我不是说你问题多不好。所以我们这次股票一定要什么，你不能再像罗生错过了。
你不能一问再问，一问一天两天三天，然后不买。我想这是就是你要买的就来电，你来电的我就带你先买先赚先翻倍。这张股票有肉了，海底捞月啊，待会来讲哈，还没时间了。想要跟罗森一样大暴走的，九天九支的，你这是什么？你这是就来电，来电直接来电，我带你先买先赚先翻倍。海底捞月，我说什么？有多标先标上啊，先跟上，压盘回撤的机会。耀月有没有跟你讲？今天怎么喊呢？今天是不是开盘就收工？有没有杠上开花？我们刚起涨，我现在公布啊，我现在公布啊，为什么？我就不希望市场上来怎么样，来蹭我的啊，来跟着我做的。那大家看到哇，大伟有股票，我赶快跟，第二次赶快跟，我就不让你跟了、啊，怎么样？不是说不让你跟，我不让其他分析师跟了、啊，所以我提早公布，可以吗？我不要等三只、五只、六只以后再公布，啊？有没有抢？有没有杠上开花？哎，我平常跟你们讲的啊，就是像这个啊，银广强不强？奇阳翻倍强不强？你有跟上，你就有机会嘛！啊，有跟上就有机会。来，这支股票，我带你啊，六月包中，今天来电，带你先买先赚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